一个凡人，居然能够挡住天魁的金刚界神力，我都有点佩服他了。在神域，能接住天魁攻击的神都没有几个。金刚界神力。嗯 凡人不可能有这种力量，这是我们神族的力量。神族的力量？不可能，他只是个凡人。啊、这群人族。 实在是聒噪！去死！哼，是他，新月狐。没想到啊，曾经的技师新月狐，竟然成了新国的。王。 好妹妹，你终于动用神力了。这么多年，你躲在人界，姐姐好生想你啊。娘亲，你为什么会有神力啊？ 好好保护庚儿，还有，父王的战甲又是怎么回事啊？庚儿，娘亲本是神族，你父王的铠甲上有不死鸟的精魂，一直藏在皇宫的地牢中。 神族，娘亲不是故意要瞒着你，只是神族私逃下界是重罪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躲避神族的追杀，我告诉你，是为了保护你。而如今，已无需再躲。 我看下是活的，他正在吸走新王的血。人间将会诞下一位凡人，他走过死亡幽谷而来，与不死鸟并肩作战，最终将带领人族打败神族。这个凡人就是真正的天下战神。流传在神族间的这个预言，如今看来。 并非虚无。Fish,